堂有路你不走，地狱无门你自来投啊！拿命来！住手！住手啊！太失败了，只能知道我的厉害。嘿，还手！怎么样，马尚飞，没事吧？没大事儿。马尚飞，快下来！好我想人员应该来过这儿。好像是，人在哪儿呢？我刚才听你说叶红给那狗贼把他带走了，我就担心他会不会……别胡说，这事情没搞清楚，别自己吓自己。不是我吓你，那个狗贼杀人的手段我见过，心黑手狠。这小少爷在他手里真有个三长两短，老太爷说过，他做鬼都不会放过我。我求你，快点想办法，赶紧找到小少爷。我也正急着找人院呢。哎，你再想一想，你还带人院去过什么地方？除了醉月楼，我没带他去过什么地方啊。不可能是醉月楼。这叶无影在搞什么呀？好好的怎么被官府通缉？他能把人院带哪儿去啊？潘汝贞胆子可真不小，居然敢到处张贴榜文通缉捉拿我。不对，一定是杀狱卒救小孩的事情被他发现了。爷爷，我好想你啊，爷爷。爷爷，我好想你呀，爷爷。这么大点的孩子，就承受了太多的生离死别，真是造化弄人。不，这孩子是反贼余孽，我不能为了他背叛义父，背叛朝廷，从此蒙受不白之冤。这孩子就让他自生自灭吧。好冷啊！我好冷，我好冷啊，好冷啊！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战天鱼门下的第一个徒弟，以后你要叫我师傅。师傅？什么是师傅？不要问那么多了。现在我还要告诉你，要牢牢记住，你爹叫叶孤鸿，是个顶天立地的真英雄。既然我爹是英雄，那些人为什么要杀我爹啊？唉，世界很多事不是一句话能说清楚的，你长大就会明白了。现在你要忘掉过去，记住，你现在的名字叫叶红野。我好冷，好冷啊！如果我在这个时候撇下这孩子，这孩子便必死无疑。这个叶勋川真是可恶，人死都死了，还非得留到伤口让我闹心。花姨，
我刚刚看您的伤口都发紫了。是啊，花姨，是不是上次标的毒没刮干净啊？要真是没把毒刮干净，我现在早就去阎王殿重开醉月楼了，还能窝在这个小屋子里啊？放心吧，这只是伤口化了脓没有处理好，别大惊小怪的啊。花姨，伤口化脓怎么是大惊小怪呢？哟，怎么穿这么严实啊？哎，花姨，你怎么这么快就把药给换好了？你看我什么都没看见。看什么呀？哎，不好意思啊，你想看什么呀？你别以为我不知道你狗肚子里什么花花肠子，你信不信？你信不信我把你眼珠子抠出来？别，留着，以后还继续看你呢。你花姨，你别生气，别生气。爹，是啊，赶紧走，走。这啥也没看见，以后我早点来。哎，你们也走吧，走吧。可是，行了，都走吧，我也想休息一会儿了。是花姨。花姨，你赶快把衣服脱了，让我看看。哎，别，你千万别动啊！我现在只是皮肉伤，让你一照料，很快我就会伤筋动骨的。有那么夸张吗？你才知道啊！就你那身蛮力呀，让你这么轻轻一碰啊，什么意外都可能会发生的。哎，我不是说你啊，你怎么跟你爹一样，一见到人家就想脱人家的衣服啊？花姨，我可跟我爹不是一个德行啊！再说了，大家都是江湖儿女，在乎那么多礼数干嘛呀？你赶紧脱了让我看看，一会儿我好给你买药去。什么？你去买药？被那些官兵发现了怎么办呢？你这个人这么咋咋呼呼的。花姨，你真把我当外人了？哎，我相公说了，你是他的师娘，那么你就是我的师娘，一家人不说两家话。再说了，我早就把你点我穴的事儿给忘了。忘了还提呀？起来喝碗粥吧。再不起来，粥凉了。啊，糟了！哎呀，大家都是一家人了嘛，你就别跟我客气了。再说了，你这个小伤要是不及时医治的话，将来就会变成大祸的。你放心吧。你既然叫我师娘，那我就更得说你了。你怎么光长力气不长脑子啊？你也不想想这多危险啊！既然叫我师娘，就得听我的，不准去。哎，我怎么就不能去呢？我就想不明白了。你忘了，当初你跑到大街上，要死要活的找那些官兵，让他们放了你的相公。结果要不是我及时拔刀相救，你早就被拉进大牢关起来了。嘿嘿，哎呀，花姨，你不说这事儿，我就给忘了。你不知道我那个时候多伤心。我看着杨大人，我还真把他当成我相公了。我在那儿哭得昏天黑地的，我就想啊，我相公他怎么死得那么惨呢？哎呀，我这个心里面难受的呀。哎，所以呀，官府那些狗贼肯定认得你。你要是这样走出去被发现了，我保证，那些官兵啊，绝对不会放过你的，会把你拉进大牢，然后用尽各种酷刑，想尽各种方法折磨你到死为止。就算你说破了嘴皮子求饶，他们也不会放过你的。哎，万一再把你给糟蹋了，那你还怎么给你相公传宗接代呀？那可不行。怕了吧？可是，不管有再大的危险，我都非去不可。你脑子进水了？明知道有危险，你还非去不可啊？花姨，你又不是不知道我相公，他可是醉月楼里面最富有传奇色彩、最具有魅力、最英俊、最潇洒、最有性格的龟奴。那些官兵一定不会放过他的。而且昨天他一直没回来，他不会遇上什么危险了吧？什么？马尚飞还没有回来？对啊。
那冬晴呢？也没回来呀。糟了，这人院下落不明，都已经够让我心烦的了。现在马尚飞跟冬晴又不知道哪儿去了，可千万别出什么乱子。百里香可去热解毒，但是少了洋甘菊和菩提花，就无法治愈那孩子的病。唉，这满山遍野，为什么就找不到这2味草药呢？花姨她肯定喜欢花，我捧了这么大一束鲜花向她求亲，她一定会高兴的心花怒放，一口答应我的。师傅，师傅，哎呀，师傅！哎呦，师傅，我终于找到你了，师傅。又是你啊？当然是我了，你的宝贝徒儿啊！我跟你说，师傅，你徒儿找你找的好苦啊！哎呀，你看想死我了。师傅，你是上山采花的吗？我没了闲情逸致。百里香，师傅，你采草药啊？你懂得草药？哎，那当然了，你徒儿我是在这山里长大的呀。我从小啊，不管是磕磕碰碰还是伤风中暑，我都是自己采了草药，然后把自己给治好的。嘿嘿，这么说你也懂药理？那当然了，我跟你说，师傅，你徒儿我在药理方面的天分那是高得很。哎呀，只是我这千里马呀，我没有碰到伯乐呀。那你告诉我，在什么地方可以采到洋甘菊和菩提花？哦，你是想采那个洋甘菊和菩提花呀？哎呦，这个那恐怕你要等到明年秋天。为什么？因为现在不是洋甘菊和菩提花生长的季节呀。就缺这2种草药了。喂，师傅，你不用担心。虽然这山里啊找不到这2味药，但是徒儿我知道在什么地方可以找到洋甘菊和菩提花。在哪里？快说。草药铺啊，师傅。我跟你说，那些卖草药的，他头年把这个新鲜的草药采回家，晒干以后做成了药，他那里肯定有存货。官府贴了榜文通缉我，现在我不能上街去买药。不，师傅，你想什么呢？你到草药铺去买点洋甘菊和菩提花回来。不是，师傅，我记住了，买好以后到东林书院找我，不能让第3个人知道。好，你徒儿嘴紧得很，师傅，我的话去办。哎，师傅，别，哎呀，怎么又飞了？你不会走路吗你？不是，师傅，我只想告诉你，醉月楼的人都让我给接到黑风堂去了。哎呀，嘿嘿，幸好师傅对我这个宝贝徒儿一向出手大方，给了我这么多银子。哎，这画的不是我师傅吗？哎呦，把我师傅画的真帅！不是，这人你认识啊？当然认识了，我不但认识，我们还情同父子，熟得不得了。他是你干儿子啊？我是他干儿子啊，不是，我是他徒弟，他是我师傅。站着，先别走。不，姑娘，咱们见过吗？你是不是认错人了？我们家小姐有话要问你，问你一句答一句，你只要老实回答，这个就是你的了。你说咱们第一次见面，你们那么客气干嘛呀？你问吧。我问你，你说叶红影是你师傅，是真的吗？我骗你干嘛呀？照你这么说，他现在人在哪？你一定知道喽。你知道你爹在哪儿吗？哼，我是他唯一的徒弟，我要不知道我师傅在哪儿，不就等于不知道我爹在哪儿吗？哎，不光是这个，就连再秘密的事儿我都知道。他肚脐边上长了一颗痣，我们无话不谈。那你告诉我，他现在人在哪儿？我师傅现在不能说，我不能告诉你们。我师傅跟我千叮咛万嘱咐，不让我告诉外人他现在在什么地方。
小姐别动怒。我说你到底想不想要这点银两？钱是个人都想要，但是钱和义气，钱算个屁！师傅说不能告诉别人，我就是不告诉别人。唉，我看你根本就不是什么徒弟，根本就不认识他，你是在吹牛。你说我吹牛？对，就算我吹牛，哎，你们以为我傻呀？你们这是激将法。哎，我管你们怎么激我将，我打死也不说我师傅在东林书院。清风明月，我们走。哎呀，这个臭嘴呀！原来叶虎营躲在东林书院，赶紧禀报大人。真有此事？启禀大人，卑职亲耳所闻，绝对错不了。调集人马，立即缉拿朝廷要犯。是。哼，叶红影啊，叶红影，我要让你插翅难逃，新仇旧恨一起算。啊，就是这儿。这就是东林书院。也许最危险的地方才是最安全的地方。说什么都没用啊，城都快翻遍了，找不着小少爷，急死我了。我来东林书院就是为了找人愿。不可能，小少爷胆小，怕鬼。再说东林书院的人都死了，别说来这儿了，就是提到东林书院这4个字，他都害怕，肯定不会来这儿。天下没有绝对的事情，不说这些了，我们进去看看。走。你再说一遍，叶红影他人在东林书院。是啊，师傅是这么告诉我的。他让我帮他买药，给他送去。可是我担心你的伤势，所以我就先把你的药给送回来了。毕竟爱情更重要嘛。好，我这就去给你煎药啊。花姨，你要去哪儿啊？你还是留在家里养伤吧。是。不行，我不能不去的。人愿很可能就在叶红影的手里。他既然在东林书院的话，那人愿很可能也在那儿。我必须要赶过去啊！不是，花姨，不，小少爷，人愿，小少爷，听见姐姐叫你了吗？小少爷，别玩了，人愿，快出来！人愿，小少爷，人愿，马少飞，我们进去看看。哦，小少爷，你小少爷怎么在这儿呢？人愿，终于找到你了，小少爷。人愿，快醒醒啊！多姐姑娘，小少爷怎么不醒啊？人愿，你怎么了？快睁开眼睛看看姐姐啊！人愿，我知道了，多姐姑娘，肯定是叶红影这个狗贼对小少爷下毒手。赶紧带他去找郎中吧。你们不能带走他。果然是你这个狗贼啊！冬青姑娘，你看见了吧？你看清楚了吧？就是他把小少爷害成这样的。叶红影，我不会放过你这个言而无信的狗贼。你为什么不肯相信我？一定不是我杀的。你残杀忠良，害我义弟，这我怎么相信你？看来我无论怎么解释，你也不会相信我。但是我必须要告诉你，我绝对没有伤害那孩子。信不信由你。哼，相信你的话。锦衣卫追杀东林党人的时候，你在吧？啊，后来风尘双侠还有袁将军派来的13铁骑，也是你害的吧？真要是相信你的话，狗就不吃屎了，鱼也不会游泳了，我就会武功了。叶红影，你实在是太卑鄙了。当初是你亲口向我保证，绝不会伤害人愿的，可是你却将他掳走。我是答应过你，只要他们俩待在醉月楼，就不会捉拿他们。但我是从岳新川手中带走的那个孩子，并且是在醉月楼之外，这样也是言而无信吗？你还在狡辩？没那个必要。不管怎么说，我替你们除掉了你们所谓的内奸。
啊，这么说我得感谢你是吧？那好，我谢谢你，是你害了我家老爷，今天又把我家小少爷害成这样，我今天跟你来个一笔了断。我可能打不过你，我跟你拼了！让开！住手！不许你伤害我红影哥哥，否则我要了你的狗命！冬青，我真的看好你。别打了！住手！以多欺少，算什么英雄好汉？冬青，赶紧带人院走。走。哦。潘汝真，哎呦，都在这儿呢。好，不知道上一次血洗东林书院那场好戏，今天能不能再上一次？又是你这个狗贼！杨龙姐，你怎么可以如此辱骂本府？我待会儿就让你知道什么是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这怎么回事？哟，叶千户，今天可多亏了魏姑娘，要不是她带路，咱们两个见面还不知等到何年何月呢。放纵，果然是你。红影哥哥，我没有，不是我带他们来的。你别听姓潘的胡说。魏姑娘，要不是你说了从叶千户的爱徒曾庸口中得知叶千户藏在东林书院，我怎么这么快就能赶到这儿来呢？啊？是你出卖了我们呀！啊！我没有啊，我什么时候出卖你们了？也许是我不小心说漏嘴了。爹，你，哎呀！原本我是想找到叶千户一个人，可没想到这么多人都在这儿呢。得来全不费功夫呀！啊！你卑鄙，一定是你派人跟踪我。魏姑娘，本府是替9000岁办事，你怎么可以辱骂本府卑鄙呢？你还敢狡辩？你这分明就是狐假虎威，存心挑拨我和红影哥哥。清风明月，小姐，你俩火速上京，把潘汝真的劣行告诉我叔叔，给他定一个以下犯上的重罪。是，小姐。以下犯上，这话说的不对吧，魏姑娘？一来你没有功名在身，二来你也没有封勋授爵。可本府是堂堂正正的朝廷命官，怎么就叫以下犯上呢？你想在9000岁面前说本府的不是，以后恐怕再也没有这样的机会了。今天在场的人都得死，包括你。还有叶千户大人。潘汝真，红影哥哥是我叔叔的义子，你敢加害，你就不怕我叔叔定你的罪吗？哦，魏姑娘，多亏你提醒我呀。不过本府已经想好了万全之策，只要你俩一死，我便将杀害你俩的罪名全都推到这帮反贼身上。到时候9000岁不仅不会惩罚我，有可能还会奖赏我，奸杀反贼有功。潘汝真，你太过分了！我今天就算拼了命，也不会放过你的。上！我来帮你，我也去。
西城给我团团围住，一个蚊子都不许放出去！是。红影哥哥，你带我到这儿来干什么？我要你冷静地想想，你造的孽难道还不够吗？你说我造孽？我造了什么孽？你是说刚才潘汝贞带人包围我们的事情？你把这件事情怪罪到我头上了。我已经和你说过了，潘汝贞确实想利用我，可我什么都没有告诉他。今天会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我也不知道。一句不知道，就能弥补你所犯的错吗？我不知道我错在哪里。不知悔改。红影哥哥，你别走，你告诉我怎么错了。一个人要懂得反省。好，那你说我要怎么反省？今天的事情皆由你而起，难道你不认为自己有错吗？我做的一切都是为了你，只要你开心，你平安，我就愿意一错再错，永远的错下去。我不需要你为我做什么，因为你根本就不知道我要的是什么。是，我是不知道。难道只有你那个指腹为婚、未过门的妻子杨冬晴她知道吗？潘汝贞已经告诉我了，杨冬晴就是你未过门的妻子。你口口声声说我错了，其实是在怪我害了你，让杨冬晴对你的误会越结越深。不许胡说！我没有胡说，我知道你忘不了杨冬晴，所以你怪我杀了他爹，让杨冬晴误以为你就是他的杀父仇人。今天的事情让杨冬晴更加以为是你设下的圈套，想把他们那帮反贼一网打尽，所以你就怪我错了，怪我拆散了你和杨冬晴。住口！我偏不住口。你该醒醒了，你和他根本就不会有结果。在杨冬晴眼里，你只是个杀人不眨眼、十恶不赦的大魔头，是个害死他爹、永远不可饶恕的刽子手。他和你有着不共戴天的血海深仇。别说了！从小到大，叔叔都把我当成命根子一样，从来没有人敢动我一根汗毛。没想到第一次打我的人居然会是你。这一巴掌打得我好痛。这是你咎由自取，希望你记住这个教训。红影哥哥，别跟着我，你就像一场挥之不去的噩梦。面对你，会令我想起太多我不愿想起的事情。我不想再见到你，今后你好自为之吧。红影哥哥，你不要撇下我！叶红雨，你不能对我这么绝情。我一片真心、痴情的对你，没想到头来换到的却是你的绝情和冷漠。我不甘心，我不甘心！我会有今天，一切全是拜你杨冬晴所赐。叶红影、杨冬晴，是你们让我知道了恨是什么滋味。我魏方宗对天发誓，我一定要让你们俩也跟现在的我一样，失去最爱的人，让你们一辈子都痛不欲生。我能不能不喝了呀？喝了你的病才能好，你快喝吧。我真不想喝了，你快告诉我花姨在哪儿？哎呀，你喝了吧。哎呀，我真不想喝，你快告诉我吧。在大厅。我去找花姨。小少爷，小少爷！哎呀，小少爷！花姨，你撑着点，你大仇未报，不能就这么放弃。我也不想就这么轻易放弃，但是我知道，我的血海深仇报不了了。不，花姨，你千万别这么说，你的仇一定能报。我还等着你，等你伤好了，叫我降落呢。对不起，师娘以后再也没法教你了，你还是撞树吧。师娘，你太狠了。
见你的病好起来了，花姨也就放心了。花姨，我的病好了，你也要赶紧好起来。花姨，你说过的，你要教我武功，你不可以说话不算话。对不起，花姨怕是等不到你长大了。不，你能等到我长大，那我保证，我不哭不闹了，我不吵着要你买糖葫芦给我吃了。花姨，我一定做个乖孩子，乖乖的听你话。人远，听到你这样说，花姨很开心。以前你调皮的时候啊，花姨总是骂你，你别放在心上。我不会放在心上的，只要你快快好起来，我一定不惹你生气，做个乖孩子。好，其实你在我的心里永远是最乖、最听话的小宝贝儿。花姨，花姨，往上飞，你答应师娘，以后要好好照顾人远，千万不要让他再受半点委屈。你放心吧，师娘，他从来没受过委屈，受委屈的都是我。那就好。二弟，你喊我师娘，我就得叮咛你，以后做什么事情一定要再三考虑，不要莽撞，否则你不但会伤害自己，还会伤害到关心你的人啊！我知道了，你放心，我一定记着你说的话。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冬青，其实我最放心不下的、最担心的就是你了。我走了以后，你就一个人孤零零的了。花姨，你别说了，你不会有事的。你跟我说过，要跟我一起杀尽天下奸贼，为那些被残害的忠良义士报仇雪恨，不是吗？为忠良报仇雪恨，只能靠你了。还有我跟我相公的血海深仇，只能拜托给你了。我不答应你，你自己的仇必须你自己亲手去报。别这样，不要让我走得不安心，好吗？我不能答应你。我赛花花从来没有求过人，我今天就算我求你了，好吗？还有那个莺莺燕燕，花姨，以后我不在了，你们就听冬晴的话，就把她当成是我一样。你放心吧，我们会的。好，那我就放心了。我看见我相公来接我了，我可以上路了。花花，该交代的你都跟他们交代了，可是我呢？你是不是还有什么事儿要跟我交代？对你我无话可说。花姨，花姨，花姨，花花，不会对我无话可说的。
走开！你不会一句话也不给我就走了？你还这么多废话！都是因为你，要不是你装了嘴，花姨就不会死了。你走，你走！你给我走！出去！我没你这样的爹，你走！我以后再也不认你了，走！你走呀！花姨，我一定让你漂漂亮亮的，走完这最后一程。我没有害死花花。我一直想娶她做我的媳妇儿，为她做每一件事儿。我希望她每天都开心。每当我看到她高兴，我就跟着高兴；我看见她难过，我也跟着难过。我想一心一意对她好啊，我怎么忍心害死她呢？花姨，我知道你最喜欢花儿了。你看，我和马少飞摘了好多花儿给你。师娘，你走得太急了，光教我飞，还没叫我停呢。你要在那边要是有空，给我托个梦，教我怎么停。估计那边的人都能飞能停了。花姨，这声你的遭遇够累的了。你现在好不容易可以静下来，就安心上路吧。让我们来生再见。花姨，一路走好。莺莺、燕燕，我把你们两人的东西都收拾好了。冬青姐，你这是要干什么？你是要赶我们走吗？不是我想赶你们走，而是不得不把你们送走。临别前没什么东西送给你们，这根玉钗给莺莺，玉佩给燕燕，就当是咱们姐妹一场的纪念。不，我和燕燕不要冬青姐这些东西。说得对，
冬青姐，你不能赶我们走。这个时候，我们说什么也不能离开你。你们如果还肯叫我一声姐姐，就听我的安排。不，就因为我们当你是姐姐，所以这次我们更不能听你的。燕燕说的对，冬青姐，我们什么事都可以听你的，但唯独这件事我们不能。我们自己的将来，我们自己做主，自己安排。对，我们永远跟着冬青姐。你们两个能不能懂事一点？冬青姐，花姨临终前的交代，你们全都忘了吗？你们必须听我的，立刻离开黑风堂。可是我们舍不得你呀，冬青姐。好妹妹，姐姐也舍不得你。可是现在官府一定不会放过我的。你们跟在我身边，只会受到连累。花姨走了。我不想再看到你们两个受到伤害，所以快走吧。什么连累不连累的？我们在一起这么久了，你了解的，我们不怕死。你们对我的情谊，我杨冬晴没齿难忘。但现在的情况确实不允许我们再在一起了。记住，以后每年花姨的忌日，一定要给她上香。那你呢，冬青姐？听你这么说，你是不是有什么打算？放心吧，我不会有事的。趁天还没黑，快走吧。天黑了，这路就不好走了。可是冬晴姐，什么都别说了，走吧。把这两样东西拿着，姐姐我就不送你了。是我的好姐妹，就听姐姐的话。好，好姐姐，我们听你的。那你以后一定要多保重啊！走吧，我们就不说再见了。难道冬晴姐不想再见到我们吗？走吧。好，我们走。好妹妹，不是姐姐狠心，不想再见到你，只恐怕你我姐妹再无重逢之日，永别了。义父，孩儿蒙冤，同时也让义父蒙羞了。现在全城贴出告榜，通缉孩儿，但我知道，就算天下人都认定我私通反贼，义父您也会绝对相信孩儿的清白。孩儿好想杀出重围到您面前，说明一切，澄清自己的清白。可是，孩儿不敢这么做。孩儿怕一旦莽撞行事，不但会伤了义父的心，更会让天下人误认为孩儿真的私通了反贼。义父，孩儿该怎么做？如果现在孩儿在您的身边，您一定会教我怎么做的。好了，快穿上，别着凉了。冬青姑娘，你让我找的衣服看看，行不行？哎，够厚了吧？差不多吧。我收拾。姐姐，我觉得你好奇怪啊！刚才让我脱裤子，现在又让马上飞给你找这些破衣服。你长得漂漂亮亮的，穿这些衣服多难看呀！你呀，就别再问了。人愿记住姐姐的话，我要出趟远门，恐怕会有很长时间见不到人愿了。我不在的时候，你一定要听马上飞的话，知道吗？那你带我一块儿去吧，我也想去。姐姐是去办要紧事，带着你啊，我怕不方便。哎，马上飞啊！我走了之后，照顾好人愿，千万不要带他上街，更不要让他和陌生人说话，明白吗？好。哎，给我，给我！哎，冬青姑娘，我觉得你今天挺奇怪的，说起话来吧，怎么像是要告别似的？姐姐，你刚才说你要出远门，
你去哪儿啊？干嘛不带我去啊？对了，我越想越觉得奇怪，你一大早让我去给你找衣服，还要出远门，你不是要化妆出逃吧？哎，你不会找那狗官去报仇吧？我都说了，你们别再问了。你必须得告诉我们，冬青姑娘。当家的，当家的，哎，当家的好像真就没听见呢。当家的，你不会真傻了吧？当家的，你还真傻了呀！天哪，你怎么能这么残忍，让我们当家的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呢？俗话说得好，好人不长命，他祸害1,000年呢。你说我们当家的是人渣中的人渣，废物中的废物，那简直就是极品呐！他不该遭到如此的报应啊！老天哪，你太不公平了吧！华姨那么好的人，却死得这么早。我们当家的贪财好色，对我们兄弟那么不讲义气，你怎么只能让他变傻？你不干脆让他死了算了呢？当家的，当家的家的，当家的。我要是还有点力气，非把你们2个脑袋，你们2个废物典型的脑袋，我给他捏出浆子来。我要带着这份官印图文去辽东，交给袁大将军。啊，你一个人要去那么远的地方？姐姐，你要找袁大将军，怎么不带着我们一起啊？我不管，我就要跟姐姐一块儿去。任苑，听姐姐说，这一路上关卡重重，你一个小孩，马上非武功又不行，我怕单凭我一个人的力量是没有办法保护你们的，所以，我打算一个人先去闯一闯，等见到了袁大将军之后，就请他尽快派人来接应你们。我反对。马尚飞，我跟我姐姐说话呢，轮得到你反对吗？小少爷，咱们一共就剩仨人了，咱不那么讲究了，行不行？大不了我算个练习啊。冬青姑娘，你一个人走真的是太危险了。你和我在一起，万一有什么事，我可以保护你啊。就你，你可别去，你去了只怕会连累姐姐的。好了好了，你们2个都别吵了。任苑说的没错，我一个人来去自如，真要遇上什么事儿，我也应付得来。那好吧，我答应姐姐，那我也要姐姐答应我一件事。你要姐姐答应你什么？我要姐姐答应我，一定要平安回来。我从小没了爹娘，没了爷爷，花姨又离开了我，所以我不能再没有姐姐。我要姐姐答应我，一定要平安回来。姐姐答应你，一定会回来的。只要你乖乖等着，我就回来找你。拉钩。你们以为我喜欢这么做吗？我是腿麻了。哎呀，我是腿麻了。腿麻？你赶紧起来，活动活动啊！啊！来，起来，活动活动。我饿呀！哎呦！原来你不是因为花姨死伤心的站不起来啊，你是饿的站不起来啊，你活该站不起来，活该。难过归难过，可人是铁，饭是钢啊，一顿不吃饿得慌。你们俩赶快去给我弄点吃的来。哎，我想起来了，有一个道观，最近正在办法会，咱们去，说不定能弄点吃的回来。哎呦，你们俩怎么不早说？在什么地方？远不远？快，扶起来，快！在哪儿？哎，不远，哎，就在那边，哎，就在那边。我饿呀！我可以花钱买通传冷弹，想办法走水路出城。站住！哎，官爷，我们要出船呐，咱们商量商量吧。
有什么好商量的？走走走走走。官爷官爷，我们的船还等着出货呢。这点小意思，孝敬您呐。孝敬我是应该的，可是码头上不许有人。走走走。这是为什么？巡抚大人下的命令，还敢问为什么？走走走走。小的不敢，小的不敢。杜姐姐，是我，耶。